随着疫苗计划的推进，以色列在二月份开始取消社交限制，商店、餐馆、酒店还有电影院完全开放。然而，每日新增确诊稳步上升，7月13号达到四个月来的巅峰值。眼看疫苗施打率已达80%，荷兰在6月下旬全面重启，舍弃戴口罩要求，还鼓励年轻人外出，结果新增病例狂飙，总理被迫道歉，来个法夹弯，重启措施只短命维持3周。画面转到亚洲，韩国6月放行私人聚会，并放宽餐馆的营业时间，打疫苗的国人还不必戴口罩。而现在韩国正面临有史以来最严重的疫情爆发。近呢回到台湾，这里是西门町，可以看到跟以前的西门町已经不一样了。世界各地在碰到疫情大爆发的时候，都会进行所谓的封城措施，这个是阻断病毒不得不的手段。但是呢，一旦进行了封锁，可以看到经济受到影响，人民的生活也受到限制。这样的封锁呢，是无法长期维持的。就算终于等到确诊数下降了，该怎么解封也是难题。英国大学研究团队提出2种解封降阶方式，间歇式策略与逐步解封策略。比一比，所谓间歇式就是考虑一次性完全的解封，释放所有隔离人群，但研究发现一旦尖峰开始下降了，这时候全国解封，疫情将会再回温。换句话说，在感染高峰结束后，在这1到2周的等待期，对于减少新案件的增长帮助并不大，操之过急。他们叫这个叫开关的机制，直接开或直接关，快很准的快速的方式。另外一种方式是属于逐渐式的方式，城内比较安定以后，我们再来处理城外。我们台湾其实已经正在进行这种方式当中了。另一种所谓逐渐式策略，是在感染的第一个高峰完全过去之后，但仍然隔离部分人员，能陆续解封低风险族群与区域，一步一步把时间拉长，直到一律被排除，才进入全体的大解封。又解又封，又解又封，这样子循环是没有办法结束的。所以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要解决，如果解封以后我们产生了个案或者感染爆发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处置。我们已经寻出了一个很好的模式，就是柯市长讲的关门打狗，或者是所谓的清零筛查。想用最快速度回到正常生活，当然不管哪一种解封方式，其他配套措施还是得列入。首先城内先连接解封，才对城外连接解封，并在不同的阶段释放不同年龄层的人，同时仍然保持安全社交距离。而手机通联、实名制、轨迹等还是必须进行，以便万一又发生社区新案例，才好框列追踪。防疫疲乏，所以他就会半封不封，半解不解，结果你没有清零，你反而做了微解封，所以现在呢就会造成说，那你根本还没有解除三级警戒，民众已经先解除了，那我们现在呢大家就是在赌运气。不管用疫苗还是封锁备战，维持清零是最终目标，但现实生活中狡猾病毒难预测，在思考解封的同时，各国的经验都是台湾的捷径。 TVB 新闻，钟德荣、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同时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，等你哦。